我是刀仔。今天北京风太大了，直接给我弄上头了。趁着这个感冒还没厉害，煮一锅姜丝可乐，给他扼杀在摇篮中。今天还有快递，我问师傅：“您是顺丰的吗？”师傅说他是顶风来的。哎呀，这风啊！给你们听听声儿。这风人性化呀！这家双11过后，这西北风随便喝。哎呀，还是得吃点药吧，要不今天晚上可能过不去了。